上新的风台资讯，咱请气象博士贾新兴贾哥来讲，互大家知。好，咱先为这个卫星温度来看起哦。咱卫星温度，咱看到目前伫鹅銮鼻南西边遮差不多160公里的这个海面哦，这是咱这个天兔风台。今日透早5点，伊已经减弱变做是轻度的这个风台啦。另外咱嘛注意到，差不多伫菲律宾东边遮是另外一个风台叫万宜风台哦。这两个风台的路草要安怎走咱先来看这个天兔风台伊这个预测这个图咱因为咱北边这个太平洋高气压减弱到无够伤明显所以咱昨昏甲今日咱注意到这个天兔风台一直拢往咱台湾这个方向接近。伊即摆因为环境较歹伊减弱，另外就是讲伊这速度嘛变较慢伊即摆差不多一点钟11公里，转8公里的速度往北边慢慢会转去东北这个方向去走。伊即摆7级风的这个范围差不多是120公里，10级风差不多是30公里甲昨比较起来是变较细只。咱即摆看起来明仔预测这个8点伊的中心差不多会伫鹅銮鼻的这个西北西的方向，差不多60公里所以今日暗时左右，伊7级风的范围开始会去望到咱这个恒春这附近，嘉义以南以及台东慢慢会入去伊这个风台的这个影响内底。咱即摆看起来伊这个速度有较慢一线明仔中昼前后，伊登陆伫这个屏东东港甲这个东山这附近，登陆了，伊这个强度佫会减弱佫较紧。所以可能上紧明仔半暝就变做低气压啦。风台过去了后，这个天气以及咱讲后壁这个万宜风台，伊这个路草是安怎样咱来看伊这个气流甲雨水的图咱为这张图咱看到风台过去了后咱17号开始礼拜这天东北风会变较强一直到咱23号咱大致上拢是受到东北季风影响这个天气因为北边遮有高气压所以菲律宾东边这个万宜风台伊都是为这个东边往这个西边方向走去南海遮后礼拜二呢，因为万宜风台伊的水汽刷入来所以咱台湾这边水汽有较济所以算讲咱17号开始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桃园以北甲宜兰这边天气较凉，雨水嘛较济详细这落雨情形咱来看今日甲明仔载落雨这张图咱其实今日暗时甲明仔载咱受到天兔风台的影响，台南以南甲花莲台东这边雨有较大。其实咱即马台东屏东已经一阵雨伫刷入来。咱嘉义、桃园以北甲宜兰以及一寡山区会喷淡薄雨啦未来5天的这个情形诶，算讲咱天兔风台过去了咱礼拜甲后礼拜开始受到另外一波较强的东北季风的影响，桃园以北甲宜兰花莲有局部雨。爱注意着讲宜兰以及咱新北市、台北市东边这边雨会较大。中昼了后算讲新店、苗栗以南的山区会喷淡薄雨。后礼拜二受到万宜风台伊这边水汽刷入来，台中以南以及北海岸、基隆一直甲宜兰花莲有局部雨。后礼拜二、后礼拜三、拜四，新北市、台北市、基隆、宜兰嘛是有局部雨中昼咱是有一寡零散做短暂雨后礼拜二甲后礼拜四，咱嘛注意到宜兰这边有一寡所在雨嘛会较大，所以咱今日天气这个天气就是讲虽然咱这个天兔风台已经减弱变做轻度这个风台但是咱今日暗时开始嘉义以南甲台东慢慢会受到伊这个7级风的范围这个影响咱爱注意着讲台南以南以及花莲台东这边雨较大，礼拜开始一波东北季风的影响，桃园以北甲宜兰这边都规工拢较凉。以上是咱今日的甲你讲气象，即马甲时间交予咱的主播。